向自由，熟悉角落，有人在等我。叔叔回来再教你。叔叔要赶快回来哦。今天是谁啊？子女却很像啊。让身上点苦痛，绿色地平线。真搞不懂为什么我爸要找你这个无赖回来。房子没有，我连可以想念爸妈的地方都没有，觉得我很麻烦就走啊。对，我就是废物。希望家里有什么？逃亡的重点到底在哪里？也许我这一生始终在追逐那颗九号球，却忘了是谁在找着我。11月7日，逆转胜，逆转全台。